大家好，我是夜里的明啊。我们接着复魔兽世界的副本篇吧。那这一期要打的是 N3 的优哦，这礼拜的传奇真的是难打到一个掉渣。我跟各位讲一下哈，强悍不算什么，可是浓血加上咒这个凶残就很硬啊。这个凶残要90%以上才不会有那个伤害。这真的是第三层，这个真的是太靠北了，再加浓血真的是很硬的。对，那队伍介绍一下吧。坦克是356的血17，武士是347的圣骑，然后我是347的四大贼，输出有352的兵法跟357的武器弹。鲜血食人妖是乌合之众，但我们还是必须摧毁腐化根源，大家务必小心。哦，放弃哦。A3，对，没错 ，A3这个名称的强悍。我需要目标。放心。在干嘛？放心。啊！开场就死这样，死这样。Oh!
5, 4, 3, 2, 1.
呼，差一点点。这鸭王好。炫小怪炫出来各种 ADD。扩散到地面上，我们根本无法控制。
星球感染。放心，放心。放心，擦两巴。侦测到剧毒样本，隔离优先层级为最优先级。真的是一定要念讲一下，后面才可以认真打。该闪了，终于闪了。哇，照原本那样子，谁受得了啊？争取时间，但是我们没办法囚禁古汉太久。我们现在必须集合所有的人，从源头阻止腐化。那就等下一个副本喽，或许吧。